大家好，我是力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介绍 Fanatical 的史诗级游戏角色与音效合集，由 Epic Stock Media 出品。他家专注于为游戏、电影和多媒体行业提供高质量的音效、音乐和声音设计资源。最多一档包含22件商品，最高折扣97%off，包含多个角色语音包、环境氛围音、脚步声、破坏音效，还有恐怖魔法，适合独立开发者或小团队快速搭建完整音效系统，平均1刀1个资源。下面我就挑一些资源给大家做个简单介绍。语音类角色包包含了多个代表性角色包，例如恶魔、亡灵、女性精灵、地狱生物和巨人。每个包都包含约300到450条高质量语音文件，涵盖攻击、受伤、死亡、施法、命令等状态，兼容各种游戏引擎，适用于幻想 RPG、暗黑动作、战术类游戏，也能在 BOSS 战中增加压迫感，提升沉浸体验。接着是环境循环音效包幻想世界环境音合集，全部为无缝循环格式，包含森林、雪原、遗迹、火山、洞穴等多种幻想场景氛围，你可以按区域划分部署，也可以用于地图切换、露营界面等背景音乐。脚步声效覆盖22种材质，如木板、草地、雪地、金属等，还有多种鞋子类型，从靴子到赤脚全都包括。你可以将其绑定角色动画帧，或使用中间键自动检测地形变化，实现沉浸式走路体验。潜行类游戏尤其需要这类音效，开发者可以通过控制音量、混响制造强烈的紧张氛围。破坏音效合集超过530个音效，覆盖玻璃、陶瓷、木头、金属、石头等材质，还有衰落、破裂、断裂等声音表现，可以与物理系统联动，比如角色攻击时破坏道具、开启机关、打碎箱子等，适合 FPS 解谜、沙盒建造或模拟类游戏。可以在项目中建立材质映射表，实现系统级自动匹配恐怖音效大全。资源体积超过5.5G， 包含1200多条恐怖氛围音、尖叫声、心跳声、鬼影、地狱、门响、阴风，从基础环境到事件触发应有尽有，适合第一人称逃生、VR 恐怖、密室逃脱类游戏。可以采用分层布局方式进行铺设，制造 jumpscare 效果。综合类的音效母库古代奇幻元素包集成了魔法施法、古代机关、金币掉落、野兽吼叫、战斗打击等丰富内容，还有循环环境音和系统提示类音效。资源命名规范，方便开发者直接分类使用，可用于幻想 RPG、地牢探险、战棋策略、桌游等多种场景。如果你游戏项目需要语音、脚步反馈、环境氛围、系统交互、破坏事件等核心音频模块，可以去看一下，应该可以为你的游戏增色不少。我会把链接放在简介或者置顶留言里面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是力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